赌坛人才辈出，风云激荡，赌神、赌侠、赌圣先后退隐江湖，尤其是有特异功能的赌圣，他夺得第一届世界赌王头衔之后就不知去向。第二届世界赌王大赛即将展开，各路人马个个都秘密练兵，摩拳擦掌，无求要夺得赌王之位。这次参赛的包括有日本的鬼花田、泰国的豪基、意大利的巴之奥、美国的泰森、印度的飞蛇夫，还有非洲的乌里丹都。但是其中最引人注目的就是代表澳门的街头赌霸雷泰，他为人心狠手辣，是本届的大热门，各国高手都将他视为假想敌。阿泰，世界赌王大赛还没有开始，这些人就想先消灭对方的实力，我真怕到了决赛你会被人家暗算。我知道，没有人会知道我真正的实力。为什么我永远猜不到你葫芦里卖什么药？我不希望让你担心。我准备培养一个新的赌圣，分散敌人的注意力。到哪里找新的赌圣啊？老安，散会了，还有东西给你拿。自己随便挑一份礼物走吧。哦，谢谢啊。没了。那算你倒霉啊。没了。走了走了。哦，不好意思打扰你了。哎，等一等等一等。干嘛？你会不会搓这个？不是，是搓纸牌。搓牌啊？不会。看斗骰子中呢？不会。那你就是废物了吗？大家都这么说我。干嘛？没道理啊。这村里的人多多少少都会点特异功能吧？你会做什么？我会让鸡生十倍的蛋。十倍？好好好。那你能不能把这个钞票变成十倍啊？这个啊。是啊。十倍。你真的是。对啊。你真的把它变成十倍了。发财了。这次我们发财了。我决定啊带你去香港，培育咱们青年一代呢，救救我们老一代，好不好？你骗我。你心里不是这么想的。我心里想什么你怎么知道？我怎么会不知道？你想带我去香港，把你的房子变大，把钻石变大，把你的马子也变大，把你的小弟弟也变大，对不对啊？我说的没错吧？是啊是啊。对不对？奇怪，我想什么你怎么知道的？你碰我就知道了。